不要再叫我老公了，把我叫老公叫的我有点害羞呀，我不知道怎么回复这些朋友们的那个。现在把衬衫脱了，这样是不是有点太过于诱惑了？哎呀，太热了，今天天气是真的热呀。现在呢，我在这个地方转着，然后就在我身后这条路上走来走去，看着这个地下车库，其他的车辆不能进来，如果进来的话，要上去问一下。反正这个地方是不能停车的，这是主要的工作职责之一。然后用了1小时呢，我在这个小亭子里再待1个小时，就坐着，坐着的时候可以看看书啊，看看其他的东西，也可以玩手机，不是不能玩手机。一天24小时，手机基本上不离手，想玩的时候是可以玩的，平时就没什么活了。转呀转呀转呀，转悠着转悠着，就在这转悠。无聊的时候可以看看手机，跟同事说说话，聊聊天。现在要上去搬东西了，可能要搬桌子椅子，开会的时候用。看一下我身后高楼大厦，把这个凳子待会要搬到其他的地方可能。这个地方视线真好，这个叶子好大的一片叶，这个叫啥？绿萝吗？这个。湿了，搬桌子这个活还是挺累的，不如站岗呀。衬衣后面全都湿透了，今天必须得换一下，洗一下这个衬衫了。干饭了，拿一下饭盒。朋友们，干饭了。干饭不积极，脑子有问题。消费成功。干饭。满满的一盘子呀！今天中午又是一个干饭节呀！干饭。我得选一个角度拍视频。你坐在那吧。看一下这丰盛的午餐，这是鸡肉、辣椒、鱼、包子、饼，然后这个是什么菜？豆腐皮。开灶。这个鱼是什么鱼啊？啊。
感觉这个包子应该是昨天的。对，凉的。上菜是吧？这道菜，我把这个吃完再打。这个鱼是不是没刺呀？哦，都炸好了，鱼不新鲜，咬了好几口没尝到刺。鱼不新鲜。去盛一点土豆丝儿，土豆丝呀！我就喜欢吃土豆丝。土豆丝、辣椒、鸡肉，加菜，又加了一点菜呀。大哥俩，土豆丝儿值得一试。一般吧，一般。吃锅。你俩对着面对面吃。我胖勾到衣服上。不吃鱼吗？吃光光了，一大份的鸡肉，各种菜，这个鱼头就没法吃了，鱼头没法吃了。
这饭盒也洗好了，现在放到宿舍吧。放到宿舍呢，然后去那个后面小亭子就开始值班了。现在也没啥人，就在那小亭子上休息一会儿吧。今天上午搬桌子搬的我后面全都是汗，体力消耗比较大，所以吃的挺多的呀。今天中午真的吃了好多呀。谁的手机？上个厕所，上个厕所。这个地方有几只小蚂蚁，他们在找什么呢？傍晚6点下班，换掉要长的衣裳。妻子在澳洲。现在呢，这个保安亭子里只有我一个人了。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可以肆意的享受一个人的时光呀，喝水。今天书没有拿过来，等到下午换班的时候去那个前台，可以安安静静的看书看2-3个小时吧。水先续上呀，没有水是不行的呀。一天的生活就这样慢悠悠的过去了。手机是可以玩的，不是不可以玩手机，想咋玩手机咋玩手机。主要是看着车辆停在该停的车位上，其他也没啥事儿，基本上。还有就是搬桌子吧，就这些杂活，水续上。哎呀，今天中午吃的有点饱呀，吃了1条鱼，吃了1盘鸡肉，鸡肉不少呀。大块的那个鸡肉在那个最大面积的那个小方盒里，鸡肉吃了不少，菜现在肚子都是鼓鼓的，这个地方一圈肥肉呀。一天吃1顿的话，又是站走来走去，我估计体力消耗应该也挺大的，就一天1顿就刚刚合适。晚上的时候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在我径直向前走差不多15米的地方就是山东省体育馆的那个操场，去操场跑步减肥。哎，朋友们呀，美滋滋的生活呀！如果你向往保安的生活的话，不妨也可以体验一下，降低自己心理预期，然后干几个月的保安，完全是可以的。最主要的是提供住的地方能够省一笔钱，这是最主要的。我在这里思考着人生，发着呆，好长时间没有这样悠闲过了。以前脑子里充满着各种各样的工作的事情，各种各样的想的事情。现在呢，静静的发呆，思考着人生，考虑一下接下来的路怎么走。保安并不是一个长久之计，但是能够攒一笔钱，这笔钱对于我来说比较重要。我可能攒一笔钱，骑着自行车从济南骑到日照，然后沿着海岸线绕一圈到上海，然后上海再到广西、广州、云南、四川等等吧，就绕一圈。这个旅程我不知道需要多长时间，但至少需要一笔钱，所以我现在好好上班，攒一笔钱，降低自己的欲望和消费。
现在手机买的没电了，手机没电了，去宿舍把手机充上，然后去接一壶水，水也没有了，先把手机充上电吧。头顶有一只喜鹊，小喜鹊在这飞来飞去的，东张西望的看着什么呢？它是不是也有很多的烦恼呢？看着不像呀。飞走了，飞走了，飞走了。现在要去前台了，前台拿本书。还有5分钟，然后就下班了。下班之后呢，今天去操场转一转，跑步，洗澡的东西都拿回来了。跑完步出一身臭汗，今天搬桌子的时候，这个衬衣全都湿透了，所以这个白色的衬衣要洗一下。还有5分钟，5分钟。这个瓦尔登湖感觉不是特别好看。瓦尔登湖我没看完，但是读了30几页，感觉不好看。肩膀有点酸呀。下班了，终于下班了。外面天已经黑了，高楼大厦的霓虹灯已经亮了起来。拿着杯子去打个卡，一天上班又结束了。现在这个宿舍里呢，只有我一个人。今天搬桌子搬的有点累了，下午的时候都困得眼睛都睁不开了，在那眯了一会儿。现在我要脱衣服了。这个过程我本应该不录的，但是这也是一个整天工作结束之后的一个流程，希望大家不要多想呀。发了几个视频，好多朋友私信问我那个啥的，叫我老公，千万不要这样叫我，我只喜欢女生，我只喜欢女孩子，朋友们理解一下，不要再叫我老公了，帮我叫老公叫的我有点害羞呀，我不知道怎么回复这些朋友们的那个。现在把衬衫脱了，这样是不是有点太过于诱惑了？哎呀，太热了，今天天气是真的热呀。稍作休息，去操场转转吧。晚上的时候就不吃饭了。昨天买了个饼，还有萝卜。跑步回来洗个澡，剪视频，稍微吃点东西，基本上就一天就这样结束了。OK。哎呀，嘿，脱了鞋之后才是真正的自己。现在天已经黑了，我已经来到了操场。这个操场呢，好像放眼望去没有人跑步呀。这么大的一个体育馆，白天也是开放的，晚上也是开放的，只要没有比赛或者是演唱会之类的活动吧，这个就是开放的。外面的人也可以进来跑步，如果你住在这附近的话，可以进来跑步。现在呢，转一下镜头让大家看一下，
身后这么大的一个体育场呀，只有我一个人跑步呀。下了班之后跑步还是非常不错的。今天呢，跑个5公里肯定是不现实，能跑多少跑多少吧，最少要跑个3公里吧。胳肢窝有毛，但是我也没有脱毛的，这样可能露出来有点不是特别的礼貌，不礼貌就不礼貌吧。哎呀，好长时间没跑步了。手机放到这个地方，我怕手机丢了。手机往前挪一下吧，没人看一下手机。放这的话，跑一圈回来发现手机不见了，那就完蛋了。所以等往前找个合适的地方放手机，就放这吧。开始跑个半个小时。跑一圈的话，2分半才跑了一圈，好长时间没跑步。跑一圈之后，这个地方感觉能咳出血似的。跑慢一点，估计今天3公里都跑不了，随意跑吧。挺累的，之前跑5公里，差不多我最好的成绩能跑到31分钟左右。在跑步机上可以跑到31分钟左右，一直没有突破25分钟。但是在这个户外的操场跑5公里，感觉好遥远，也不知道跑多少圈。这个操场好像很大呀，一圈不止400米吧，一圈估计有800米了吧。不知道大家跑步的时候有没有这样一种感觉，就是刚开始跑会非常的吃力。你跑呀跑，不断的跑，当达到一个临界值之后，那个坡上去之后继续跑的话，跑起来就很轻松。至于这是什么原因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每次我跑步的时候就有这样的感觉，一开始浑身不舒服，硬着头皮跑呀跑，但是硬着头皮的前提是自己的身体能够适应承受，跑过那个坡之后再去跑的时候速度也能提起来，而且跑起来的时候不是特别的累，就比较轻松了。但是我现在跑了4圈之后依然感觉有点累，可能是长时间不跑步，身体需要适应一下吧。今天就少跑一些吧。跑了5圈，然后再走几圈吧。只要一停下，感觉毛孔里面的汗瞬间就慢慢的溢出来了，出汗还是很爽的呀。我还以为这个足球场的这个绿色的是那种塑料的草，结果刚才看了一下，这个草真的是草呀，真的是绿色的草。第一次见这样的场地，确实挺舒服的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绕不绕镜子，应该是可以的吧。天哪，这个上面的草都是洒过水的，都是湿的。这个足球场确实感觉非常的不错呀。应该踢足球的话，应该是很爽吧。明后天这个地方就有足球比赛，不知道能不能看。如
果可以看的话，就进来看。这就是足球场上面的草啊，看着这个足球场上的草挺脏的，蚊子也挺多，蚊子很多呀。家人们，看看我发现了什么？跑步的时候发现了一只小咪咪啊，它好可爱呀！我好想把它养着的小咪咪。咪咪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！咪咪别怕，别怕，待会给你买点吃的。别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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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怕！我好激动啊，好激动！这好可爱的，我都心都化了。咪咪，这个应该是小野猫吧，在操场乱跑，一只白色的猫跑过去之后，这个小猫也过来了，然后它，咪咪，我好舍不得你，别跑，哎，咪咪，咪咪，它走了。走了，咪咪，咪咪，咪咪，啊，好可爱的小咪咪啊，好可爱的小猫咪，我真想把它养了它，和它成为好朋友啊！啊，我不行，我要把咪咪的视频全都录进来，实在太可爱。我给你买根火腿肠吧，咪咪咪咪咪咪别跑，咪咪咪咪别跑别跑，咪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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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咪咪咪咪又跑了又跑了，感觉它肚子饿了，给它买根火腿肠吧，咪咪咪咪咪咪。咪咪，咪咪咪咪，咪咪，咪咪咪咪咪咪，咪咪，心都化了。我喜欢小猫咪，也喜欢小狗狗。我感觉它肚子饿了，去超市给它买个火腿肠吃的东西，也不知道它吃啥。现在跑哪呢？咪咪，咪咪。咪咪，咪咪，咪咪，我感觉你肚子有点饿了，肚子是不是饿了？肚子饿了，我给你买点火腿肠吧，我带着你一起去吧。这一共多少钱？好，给我带到了这个宿舍。咪咪，它老是跑，现在可能熟悉这环境，它肚子饿了，咪咪，咪咪，咪咪，来来吃你，吃我的手里这个，来来吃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心，慢点吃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翻。慢点吃，慢点吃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。火腿肠，这是鸡肉的火腿肠。咪咪吃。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上头拉屎拉到地上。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和他成为好朋友了。我记得除了他好可爱呀。做过你的束缚，你总喜欢跟在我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
多吃点，多吃点。咪咪，小黄，叫你啥名字呢？我也不知道你叫啥。你看镜子呆呆的，照着自己。今天是5月27号，就叫你27吧，27。叫你27可以吗？给你起个名字，27。27。咪咪。咪咪，你一个人玩的怎么这么嗨呀？啊？玩的无聊了就跑了。我感觉你是想上厕所了，以后就叫你27了。今天是5月27，叫你27。再吃一点吗？待会我们就分别了。希望你常来这个宿舍呀。肚子饿了你就悄悄溜到这附近，我给你买吃的。这个再吃一口，再吃一点。在干啥呀？在干啥？像个傻子一样。先把你放到宿舍吧，我去洗个澡。洗完澡之后，有点不想和你分别呀。你自己先在宿舍玩着，我去洗澡了。27，听到了吗？不要在别人的床上或者是地上撒尿拉屎哟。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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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的大毛腿，来呀！别跑别跑！还去宿舍吗？塑料不要吃，这是小猫咪真的是饿了，它好饿啊，感觉。我今天要给它喂得饱饱的，跟它交个朋友呀。我也没有朋友，它也没有朋友，感觉我跟它是好朋友，非常有缘分的朋友啊。哎，别咬我的手啊！来，再吃。